呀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你过来！慢点儿，你都是。鸡蛋呢？就剩一个了，我还给你准备了大的。哎呀，早说呀！哎，大不大？大鹅蛋挺好。这给你吃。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啊，别动！哎呀，大鹅蛋。我吃完粉再吃。开动了啊！这么精。啥也没有啊，蛋呢？蛋炒鸡蛋了。哎呀，又上当了。那饭没有肉啊，这一天天的吃的饭，你别吃。端肉来了，快放下，快放下，咱俩换吧。啥玩意儿？你自己吃吧。
一会儿我这里还扔了。不换，不换。哎呀，嗯，给我都吃不动了。哎，够了够了，媳妇儿，甭倒了，够了够，够了。你给我倒这点儿，你等着。等等，站住。好吃，刚烤好的鸡翅包饭，别说我不给你肉吃，吃吧。给我呢？吃啊！你等会儿吃，先吃喝吧。啥？陈醋，给你喝。我的鸡翅包饭，不想吃了。哎呀，真闹你！吃饭了，老公。哎，来了。啊？干啥呢？啊？干啥呀？还干啥呀？哎，我说这，以为我没看着啊，当瞎呀？我都瞅着了。哎呀，来口嫩姜，这是姜，那么大一口。哎呦我的妈！饿死了，没有肉啊！这一天天吃的饭，你别吃。端肉来了，快放下，快放下，咱俩换吧。啥玩意儿？你自己吃吧。
一会儿我这里还扔了，不换，不换。哎呀，给我都吃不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啥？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是和睦相处的一天。哎，红油呢？哎呀，忘拿了，你去拿去。一二一二。给他藏起来，看他什么反应。把藏了三天得鸡腿先吃了。再放回去，等待它上钩。红油放上隐蔽干啥？太难找了。你要吗？我鸡蛋子你又给我吃了。嗯，那鸡腿呢？我吃这个吧。偷吃人鸡蛋。嗯。爽滑细腻的，很好吃。嗯这样的鸡腿看到会是什么反应？
哎呀！习惯动作。我就知道越想唬我。未卜先子，让你唬我。吃饭了。哎，你吃哪个？我吃河粉。想吃啥吃啥吧。嗯。这真的没用。都给你这碗汤吧，你泡饭吃啊。嗯，还挺贴心，虚情假意。大口嗦粉，吃的真香，我都饿了。当了呢，吃肉不吃蒜，味道少一半呢。做贼心虚，来点蒜吃。哎呀，你说背着我藏东西了？没有没有，我有个鸡蛋吃。赶快把芥末藏起来。胜券在握。吃的太慢，我都饿了。吃饱饱的，美美的睡一觉。别胖了还吃肉？哼，要不让人吃肉，不吃就不吃。口是心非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你是不是偷吃了？没有，我看看。这啥？是还说没偷吃？
满满一大勺辣椒，看我辣哭你！感觉不太好，还是先吃饱。快点说话，来块青菜。看戏时间到了，佳音。我一个，啊！这不能抢了，来，心生一计。啊！我看你做焦焦了，焦焦哪里？嗯，忘了。暗自窃喜。自以为是。最近真贴心，红油都给我放好了。你都做饭了。感觉不对。媳妇，我吃啥辣呢？咱们这泡椒这味儿呢？不辣吗？真是辣的啊，我这是微辣的啊，不辣呀，放红油也不辣呀。哎，这么辣呢？你放错料包了？没，不可能。哎，辣死了！坚决不浪费，咬牙也吃没。突然感觉少了点什么。你自己分的啊？糖哪没了呢？糖呢？相信你媳妇儿，那我明明不辣，那我不辣的她辣，哎呀，这个人咋回事啊？啊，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套路我是不是？我才不上你的当呢，还不吃？不吃是吧？我反悔了，行，让我一口，让我一口。哎，还是媳妇儿好，这样。
行，多吃点，你都瘦了。真香！啥？这啥呀？这是？哎呦妈！今天看我怎么治你！吃饭了呀，完了了，太快了。吃饭就走。鸡蛋吗？呀，怎么冷呢？我得牢牢看住，不能让他换了。你去吧，我不去，你去。我也不去。啊！好险，没上他的当。想看你吃完啥表情。你咋打人了？你咋烂了？吃的要一起分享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不吃我就放心了。没了，不吃啊！不吃，你吃吧。这不就没了？不吃，泡着吃。一口闷，炸！日本人，来！